背后十号古龙帽。休八到十二周的时间再重新评估，给到古龙帽。古龙帽背筐，面对 Hollis Jefferson， 想往里面扛，后仰跳投，哇，吃掉了 Hollis Jefferson， 又来了，手势又来了。刚才的这个个人单打。完全吃掉了 Hollis Jefferson， 哇！古龙帽快速的推进给球，跟陈文宏纠缠在一起。另一边的林任宏外线没进，篮板球又是海神抢到，古龙帽打进两分。哎呀，给到古龙帽，再交给 Scott 外线起掷三分球，这些垃圾话。古龙帽背筐面对陈文宏，抛投打板进，吃掉了。另一个会讲热色话的台，哦，之后给球掉了，斯考特，二打一给到胡龙茂上篮，得手进算，哎哇，这防守的干扰程度真的很强。今天胡龙茂跟 Hollis Jefferson 真的是卯上，对，胡龙茂杀进篮下，面对陈文宏防守球进算，哎哇，陈文宏的犯规。不愿意输人，对，过掉了 Hollis Jefferson 第一线，那陈文宏要做官防，结果是赔上了犯规。再打没有，篮板球争抢 ，Hollis Jefferson 再打还是没有，犯规哨音产生了。前面其实艾伦和恩多两个人在篮下卡位动作就已经很大了。对，你看这一波，哇，艾伦和恩多就动作就很大了。先是恩多倒地哦，这一球左手放枪是比较可惜。对，后续的这个动作了，把胡龙茂撂倒在地的那个动作，对，你觉得结果了？哇，是一般性犯规，对，一般犯规，哇，一般犯规，一开始可能。有点比错了，裁判手势真的要非常小心。对对对对，篮板直接点给 Allen， 斯考特外围的空档，哦，他今天三分火力四射，第四节他存在感非常非常强。胡龙茂给到库卡斯投射没进，再来看一下，胡龙茂给到库萨斯没有打进，但是篮下有犯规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刚才篮下的情况。对 mismatch 之后 ，Kusa 对到 Hollis Jefferson。